家好，我是千鸟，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纳库的大冒险。哦，好，冲啊！该打吗？不行了，我要快躲了。这边也有蜘蛛。哦，前面突然打了，更小心一点嘛。先剁掉一只，哎呀，还是被击中了，还倒退。来不及吗？打！耶！怎么这么快？太久没有跟他打。好多哦。现在好像是拿到神器居多哎、欸，因为我都已经把装备收集的差不多了嘛。扔蛋的，哇，那个就被电死，怎么这么不公平呢？再来就是那个炸弹魔。整个危险，我好怕我走进去啊！好，这边没有东西，好，跳。
哇！哇哇哇！差一点我要被电到，突然被来连这边要打不赢了。好险，他一下炸不死我。神器转化。哦。我觉得这对我来说没有用，因为这个非常难模式它根本就没有损血的余地。完了，我又要重来了。看起来可以开打了，等一下那边再开好了，这边应该是躲得过的。双重震荡波，觉得这个真的很猛。哎，冰块，冰块！我自己好像要抢你。刚刚跟我飞同一个方向，害我紧张了一下。
哇，好大块！等等，等等，算了，没关系啊。哎呦！哇哇哇！然后这样了。我你们拿我有什么办法吗？我刚看到那个的时候想说大概不能用场，然后回头打，还好不用。到这边就没有冰块了。假的啦，这大小差这么多欸。我不行，我打两下就要先跑。强制我快速融掉吧。啊，太快吧！这你就还好啦。嗯，一个一个来。那个滑滑的，踩到那个滑梯就没问题。踢坏了，随便挥拳就找到东西，是哪一个呢？想说直接硬拼过去就好了，还没有这么容易啊。
耶、yeah, ，过来。喜欢的话可以帮忙按喜欢，分享出去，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获得最新影片的资讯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